OK， 大家好，我叫肖伟，今年大二，Harvard College majored in 哲学、政治、法律和 double major 经济。今年是我在 CSCC 的第2年了。在 CSCC 的2年中，我曾担任过企划部的干事、宣传部的干事，以及组织部副部长和现任组织部部长。2年的过程中，我非常感谢 CSCC 能够教会我这么多东西，以及认识了一群很不错的伙伴。在我看来 ，CSCC 一直是一个积极向上、致力于为宾汉姆特的中国学生服务的这样一个组织。我们 CSCC 在这2年的过程中，经历了各种各样的困难，但我们在不断的摸索前进。诚然，无可否认的是，目前为止 CSCC 有很多的问题。很多同学觉得我们的活动不够有创新，不够有创意。在我与朋友的交谈过程中，我认为 他们对 CSCC 并没有足够的信任。那么，我想这些不信任建立在我们的可能财政不够公开透明，我们的活动不够足够有创意、吸引度。CSCC 真的可以做更多的事情。首先，例如秋天，宾汉姆特四周，宾汉姆特是一个很美的地方。秋天我们有很多的果园，我们有马场，我们有 mini golf。冬天雪季 ，CSCC 宾汉姆特附近有Great Pig Restaurant，Landmark Mountain。其实 CSCC 都可以去与这些商家去接触、去洽接，然后进行外联的一些工作，真正的为中国学生带来更多的福利。更多的金钱上的一种 discount。再比如，我们可以更多的联系附近的车行、附近的中餐馆，抛开类似打折卡这样事倍功半的项目，而更多的去洽接这样的商家，真正的有 potential 的商家，去给中国学生带来真正的福利。最近在CSCC 的活动当中。外联部一直在积极努力的去进行对外的赞助项目，但是他们在拉赞助的过程中遇到一个很大的麻烦，就是很多的商家并不愿意去给我们进行赞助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认为给 CSCC 赞助并不能给他们带来实际真正的金钱上的利益上的效益，因为他们认为 CSCC 并没有足够的关注度和热度。真的是这样吗？我相信在每一个中国同学都听说过 CSCC 的名声，但是我们的名声褒贬不一，有好有坏，参差不齐。那么对于这样一些事件，很大一部分源于我们的自身的问题，我们的财政问题，我们的活动的创新，我们的内容问题。所以在我的任期内，我承诺我首先要做的一件事情就是打造全新的一项活动。我们要创建一个全新的平台，中文版的类似于 Rate My Professor 的学术咨询平台。在说话的同时，我的团队已经开始对整个的布局进行一个策划。我们希望可以提供这样一个平台，给大家完整的一种学术上的建议，尤其是对于大1、大2的学生，他们对于专业、对于选课还是非常的迷茫。90%的学生会在选课之前去问：哎，学长，这门课怎么样？学姐，你有什么好课推荐吗？我们希望能收集到全部这样的信息，然后建立在这个平台上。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账号，输入你想要了解的课程，页面会自动弹开，你会看到有学姐、学长关于这门课很好的建议，好的、不好的都会写在上面。那么，对于这样一种信息的公众平台，我们会尽力去打造一个很完善，我们尽力会把它做得更加完善。但是与此同时，我们需要中国学生的支持，因为只有你们向这个平台提出宝贵的意见和建议，我们才能把它们做得更好。只有你们去贡献出自己的几分钟的时间，才能够给接下来的 incoming student 留下一份宝贵的财产。所以，只有当我们这个平台建立好了以后，我们拿到了你们足够关注度，我们把活动做得更好、更完美、更有吸引力，
我们才能拿这份成果去附近的车行、去附近的餐馆、去附近的能接受我们赞助的这样一些公司，去告诉他们 CSCC 有这个实力，让你们去得到一些经济上利益。同时，我们希望你们给中国学生，给在宾汉姆的中国学生更多的福利，尤其是经济上的福利。所以，我们 CSCC 需要大家的帮助，我们承诺会做得更好，但是我需要你的支持 ，CSCC 需要中国学生的支持。那么，在一开始去谈到去竞选副主席这样一个职位的时候，一开始我其实是拒绝的，但是因为很多人跟我说肖伟，你有这个资历，你有这个才能，为什么你不去在副主席这个职位上继续的发光发热，为 CSCC 为中国学生进行贡献的？因为我想，因为其实我很喜欢现在的工作环境，我很喜欢组织部的这样一群人，我们可以在一起玩，在一起闹，在一起工作。说实话，我很舍不得离开组织部部长这个职位，很舍不得离开这个小团队。但是后来咣的一下，就在前2天，我对 CSCC 的未来，对它的未来规划定义有了一个新的认识。我认为在副主席这样的职位上带领 CSCC， 我可以做得更多，可以帮助 CSCC 谋取更多的为中国学生得到更多的福利。我真心的很喜爱 CSCC 的每一个人，在这2年的过程中，经历了不同的各种各样的人事变动也好，人来人去也好，包括我了解我的人都知道我是一个对人很真诚的人，包括对所有人，同时包括今天竞选的2位候选人，在工作上我们是合作很好的，可以说是工作伙伴，在私下里我们也是私交很好的朋友。但是，我并不认为他们是最适合副主席一职的人。其中一位候选人在 CSCC 资历只有半年，而他作为一个研究生第2年的学生，可能在这个职位上只能贡献给大家半年的时间。另一位候选人成熟、有心智、深谋远虑，我非常的佩服。但是我认为他更应该去竞选主席这样一个职位。试想，正主席和副主席在我们的团队中，如果2个人都同时具有一样的心机、一样的深谋远虑、一样的城府，你难道不会质疑他们会因为坚持己见虽然是好的，但是他们自己会先掐起来吗？我非常不希望看到这种事情发生，因为我希望所有的不管是谁在这个职位上，都能带领 CSCC 为中国学生做到更好。那么在最后，我同时也承诺，在未来的1年内吧 ，CSCC 会更多的、更直接的、更客观的给中国学生带来从经济上以及学术上的，类似于车行的 discount， 住房的优先权，再类似于Ray McPherson 这样的中文版的课程咨询平台，以及邀请 Alumni 邀请毕业的学长学姐回来进行学术上讲座，帮助大家找到工作上以及实习上的机会。我承诺 CSCC 会为大家做到这些。我们需要你的支持，我们需要大家共同的努力。所以在最后，我希望大家可以投我一票，让我更好的带领 CSCC 为中国学生谋取更多的经济上的、学术上的直观的福利。愿我们的 CSCC 更好。愿宾汉姆特的中国学生更好，谢谢。